我是 Vivi， 我又来介绍穿搭啦。我身上这件上衣呢是交叉 V 领长袖 T 恤，穿白色呢最怕会透出里面的衣服的颜色，所以它这件就是做双层的交叉设计，所以它都不会透出你内衣的颜色，而且它弹性非常的大，穿起来很舒服哦。再来介绍这件呢是小碎花洋装，它的下摆我觉得非常的修饰，它前后呢跟最下面的这边都是做荷叶鱼尾的感觉，所以非常修饰下半身。然后它这个一件就可以搭一件轻松的上衣，就可以穿搭完成就可以出门咯。